天的音乐故事是陶喆的那个 Melody。 好、哦、这首歌就是对那个 当年的时候，就是年少轻狂的时候，失恋的时候、哦、对，然后靠这首歌来疗伤的。 对，而且这首歌很巧，是这首歌是我听也不是第一次听歌，但是是我第一首唱过的歌，唱的歌啊、哦，处女座，对，嗯，可以这样讲。好，那我们就请 Hayden 来迎在我们的声线。Melody Melody， 我永远不能忘记你是多么的美丽，让这音乐一直不停响起。我 Melody No Melody， 我舍不得去忘记我们快乐的过去。请让我从这触碰的清醒 Melody、yeah、脑海中的旋律如此熟悉，爱着你，求你听我唱完这一段旋律，请不要离去。听的旋律，爱过你，我的心里只能无言叹息。Melody， 无数动人音符在生命里，爱过你，失去后我才知道要珍惜。还真。